不要把止咳药、抗生素还有作物化，当做孩子咳嗽的救命神器。吃完以后没反应，我们就挂了4天的盐水，挂了4天的盐水，然后把那个头孢换成了那个口服的头孢换成了阿奇霉素，但是孩子一直咳嗽，然后晚上也比较严重。有些孩子咳嗽稍微时间长一点，孩子家长就给孩子自行喂上头孢啊、阿奇以及一些止咳药。有的家长受不了，就带孩子去做雾化，时间一久了，去医院检查，孩子的白细胞就会降低。这个时候有些后悔就已经来不及了。这种做法肯定是不对的。当孩子咳嗽的时候，以下这3种情况要注意。第一点就是不要盲目的吃止咳药或者镇咳药，因为吃止咳药、镇咳药会把小孩子的痰停留在支气管里面，会容易造成小朋友感染。第二点就是感冒初期的时候，小孩子可以吃点比较温和的药，像宣肺止咳颗粒、清肺止咳颗粒等中成药，比较温和的药。第三点就是不要随便给小孩子做雾化，因为雾化里面大部分都是激素类药物，会影响小孩子的生长和发育。其实小孩子咳嗽的时候，家长不要焦虑，不要紧张，尽量用纯中医的办法去给小朋友治疗。中药它是通过小朋友的体质精准辩证，然后把里面的陈寒给排出来，然后小孩子咳嗽就不会反反复复，才能够断根。